雨天，春间愿白云入山间，故雨天几吹烟，离雨西到天，故雨更春园，故上起风眠，樱桃红向春仙，故雨花开遍。昨晚《中国民歌盛典》终于播出了，周深唱民歌《谷雨天》给大家带来了惊喜。周深用侗语和侗族小朋友合唱民歌《谷雨天》，空灵的歌声与童声的和谐搭配，开口即是天籁。周深又成功解锁新语言歌曲，真的是太惊艳了。我们寻卷路，问路远近滩，看卷扫到荆棘，演出不仅展示了周深的多语种能力，也将民歌的魅力展现得淋漓尽致。相信很多人和小编一样，虽然听不懂侗语，但听着周深的演唱，却能清晰地听懂歌词的意境，就好像身处大山中，青山绿水，云雾缭绕，心旷神怡，一片生机盎然。周深清灵清澈的声音中，让听者仿佛置身于谷雨天里，纯雨无声，清新又盎然。听周深唱歌，俨然已经成了一种精神的陶冶，你是这样感觉吗？随着周深太湖湾音乐节粉丝大合唱视频获百万点赞，生米们粉随正主唱歌一脉相承的好听，这件事已经瞒不住了。其实生米们优秀的又岂止是唱功这一项，论学业，在周深超话搜索证书 offer 等关键词，得到的结果十篇都刷不完。每年高考后、考研季后、各类考证季后，有许多生米会在周深超话和他的评论区留言，向周深报喜。2020年，四川文科状元在采访时说自己喜欢周深，有很多方面要向他学习，突破自己，去寻找自己的很多的可能性，该怎样像他一样用谦虚的和稳定的态度面对这个。周深粉丝群体中有不少是清华、北大等重点高校学子。年初，周深参加在北大校内举办的《伶牙之旅》电影首映礼时，还获得了许多北大学子的真心喜爱。别人家的孩子们，你们好。谈事业，许多行业翘楚都是周深的粉丝。跳水天才少女全红婵曾遵守周深生日直播听他唱歌。资深媒体人罗振宇在采访中表示，其实戴上耳机我最爱听的其实是周深。香港影后惠英红透露自己的偶像是周深，十分羡慕他嗓子好。香港政界人士谭慧珠说，好想你走上。澳门企业家周家俊受邀参加大湾区晚会时表示，喜欢听那个周深唱歌的，对，所以也希望看到他今天晚上出来表演。台湾时政专家邱毅从2016年就为周深天籁又干净的声音倾倒，今年还专门发文夸赞周深演绎的闽南语歌曲《家后》唱得好，令他惊艳不已。此外，台湾还有一位知名电视台主持人兼作家光宇，连续3年多以每周一期的频率制作周深专题节目《宝藏周记》，向岛内及全球听众宣传周深的作品。值得一提的是，这100多期节目是他与团队为爱发电，无一分盈利。除了学业事业有成，生米们还充满极高的社会公德心和社会责任感。每次有周深参与的音乐节，
生迷们都会自觉自发组织起来，有人提前准备好大垃圾袋，有人捡拾周边垃圾，众人拾柴火焰高，没多久就将一片狼藉的场地清理得干干净净。每年周深粉丝后援会都会发起一些公益项目，号召全体粉丝参与，无论是捐款还是捐物，生米们都团结一致，积极踊跃。项目涵盖了植树造林、防洪救灾、关爱乡村儿童成长、关爱残障人士、反对校园霸凌、保护自然环境与野生动物等许多方面。截止今年，周深粉丝捐款捐物总金额早已破百万。论艺术修养，当周深在国家大剧院唱响代表作《灯火里的中国》时，全场座无虚席。在周深上场前和表演中，生米们谨守观演秩序，安安静静，直到周深一举唱罢，如雷鸣般经久不息的掌声才泄露出粉丝的激动心情。表演后，有资深的大剧院观众感叹，从未见过如此高素质的粉丝群体。古人说，物以类聚，人以群分，拥有如此优秀的粉丝群体，偶像周深的人品究竟如何？想必耐心看完这个视频的你早已有了答案。谢谢，谢谢。现在这个镜头是记录的最明显的，就是演唱会结束之后，突然有很多人支持你，然后一下哎回到每个地方，就只有一个人的时候，就所以就会更让你觉得演唱会或者是跟大家见面的时候像一场梦。周深已经12年了，被他非常纯净的声音吸引了，非常治愈我。听他的歌就会觉得哇，一切的烦恼都没有了。周深加油！我们会一直陪着你。关于梦想这个词，我小时候是一直没有一个具体的方向，在你自己的那条线上走着走着走着，你可能就发现你的主任务了吧。然后卡布就是那个一直还没有发现自己主任务的那个自己。会影响我的帅气吗？会，就这样吧。好，我开始许愿咯。谁不相信我许的愿望会实现啊？这个什么灯光啊？那个时候卡布音乐带给他了放松，带给他了另外一个世界吧。真的是一个比较内向的，所以音乐肯定是另外一个世界。